实验3之2，酵素的分解作用。实验目的：借由观察本试液的颜色变化，了解唾液中的酵素会分解淀粉，且酵素活性会受温度影响。实验器材：50毫升烧杯1个，250毫升烧杯2个，试管架1个，20毫升试管4支，10毫升2桶4支，保丽龙盒1个，水2毫升，唾液适量，1% 淀粉液8毫升，本试液8毫升，三脚架1个，陶瓷纤维网1个，酒精灯1个，温度计1支。实验步骤：一、唾液中的酵素是否会分解淀粉？一、将适量唾液收集在50毫升烧杯内。2、取 A1、A2 两支试管，于 A1 试管加入2毫升水， A2 加入2毫升唾液。3、两支试管再分别加入2毫升淀粉液。轻轻摇动试管，促使试管内的物质混合均匀。4、将试管放入盛有37度C 温水的保丽龙盒中，静置约20到25分钟。5、取出试管，分别加入2毫升本试液。混合均匀后，再放入250毫升的烧杯中，隔水加热，观察并记录加热前后的颜色。实验步骤2：唾液中的酵素活性是否会受温度影响？一、取 B1、B2 两支试管，分别加入2毫升唾液。2、将 B1 试管放入装有沸水的烧杯中，隔水加热。数分钟后取出 B1 试管，待 B1 试管温度降至室温。3、重复实验1步骤3至5。问题与讨论：一、根据实验1结果，造成 A1、A2 试管颜色差异的原因为何？答： A2 试管中有唾液，而 A1 试管只有水。唾液中的酵素可以分解淀粉变成糖，故两试管的颜色不同。
根据实验2结果，造成 B1、B2 试管颜色差异的原因为何？答 ：B1 试管在装有沸水的烧杯中隔水加热处理，唾液中的酵素被破坏，故两试管的颜色不同。3. 本实验中，为何保丽龙盒内的水温要控制在37度 C？ 答：每一种酵素有其适合的作用温度。本实验的酵素取自人体的口腔，水温控制在摄氏37度，是为了模拟人体体温，让酵素能在适合的温度下作用。探究提问：由本实验得知，淀粉液在合适的温度下可以被唾液中的酵素分解成糖。然而，温度只是影响酵素活性的因素之一。如图3/4，可知人体内的酵素在不同酸碱性的活性变化。当我们吃下的白饭混合着唾液进入胃中后，唾液是否可以在胃里继续分解白饭里的淀粉？请根据搜集的资料与所学的知识，试提出你的观点。答：胃液中含盐酸，盐酸为强酸，超出唾液淀粉酶作用的酸碱范围，因此唾液在胃里无法继续分解淀粉。